大甲妈祖绕境是农历三月的一大宗教盛事。台湾一家电脑大厂特地和大甲镇澜宫合作，开发出大甲妈祖智慧佛珠，主打记录念佛转动佛珠的次数和打坐喝水等时间提醒，要让信徒的绕境时间诵经祈福更加方便。祈福敬献祭典，由大甲镇澜宫副董事长郑明坤率领台湾电脑大厂人员虔诚向妈祖祭拜，希望这款智慧佛珠的发表能够成功。因为看准三月封妈祖的热潮，这家电脑大厂特地开发智慧佛珠，要来帮信众记录念佛转动佛珠的次数。在公车结合 APP 啊，包括这个诵经，你念几次，它都有记录，还有包括很多可以结合海塞公这卖高科技。啊，这一次啊，他们特别，你看，哇，这光作祟也在紫檀呢，它它戴起来就很漂亮了。好，那智慧佛珠里面有一个晶片，是我们功能非常强大，就是一般我们智慧手表里面，你走了几步几公里，然后多少个那个卡路里都可以计算出来。据了解，这款智慧佛珠是由一颗直径2公分的电子主珠和13颗直径 1.5 公分的木质主珠所串成的，透过专属 APP 可以记录下诵经的次数以及打坐、喝水、吃药等提醒功能，甚至还连接上线上音乐库播放心灵宗教音乐。在 念经的时候，它会有音乐出来，有几个音乐背景你可以选择。这天由大甲镇澜宫副董事长陪同替智慧佛珠过火加持，希望透过高科技的辅助能减轻信众随团绕境的身体与心灵负担。记者李江台中采访报道。